近期城中熱話莫過於大熱門港姐吳偉希退選。吳卓羲在退選後，於小紅書上載一條影片親自交代原因。在影片中，吳卓羲以前10號自居，全程面帶燦爛笑容，坦言退選決定並不容易，內心深感可惜。回顧短暫的參選歷程，吳卓羲表示，由初選一路走到現在，我真的很珍惜每一個機會，也珍惜和每一位工作人員、佳麗和前輩相處的每一天。吳卓羲又特別感謝 TVB 給予的珍貴機會以及大眾的支持。卓羲在片中展現幽默一面，主動澄清傳聞，真係唔係因為個髮型先退賽噶。吳卓羲續指，山水有相逢，後會有期，別怪他，留返下次唱啦，並大方祝願今屆港姐競選順利，眾佳麗能發光發亮。吳卓羲在影片尾聲特別向樂20隔空致謝，樂小姐，我真係好鍾意你啊！此事為未來再進行娛樂圈留後路。吳卓羲雖然退出參選港姐，卻在 IG 開新賬號，一夜之間連續更新多個貼文，上載多輯生活照以及性感相。吳卓羲透露將返回美國紐約，承諾未來會持續更新生活日常，因此有揣測吳卓羲有意轉型做 call。而吳卓羲在社交平台的 IP 位置見到身處美國，未知是否已經離港。據指，吳卓羲今年23歲，去年於紐約大學 NYU Stern School of Business 畢業，在法國巴黎銀行紐約分行做投行分析師，曾學芭蕾舞及中國舞、擁鋼琴8級資格，精通英語、普通話、粵語、西班牙語、韓語、法語，背景超強。